大家好，我是郭医生。如果您家里头有70、80岁以上的老人，他们出现咳嗽，特别是在他们夜间平躺的时候出现这些咳嗽，请大家一定要小心。除了呼吸科你们应该去问诊以外，还要把他们带到心脏科，因为很有可能这是心衰的表现。谢谢大家。